相信自己，你一定可以做到。你放弃吧，你不够好。不要放弃，你的正能量超乎你的想象，比你厉害的人那么多，你根本没有机会。你是独一无二，不要跟别人比较，每一个人的天赋不一样，太难了。你又知道怎么样才会成功吗？大家看到你失败，只会笑你，不要丢人现眼了。不要在乎别人怎么想，相信自己，你一定可以克服所有的困难。哪有那么简单？你以为你是谁？你做得到吗？你够聪明吗？不用担心那么多，越大的困难，成功越有成就。你做不到，你会失败的。失败只是成功的过程，只要你没有放弃，你一定可以成功。你做不到，你可以的。你做不到，你可以的。你做不到，你可以的。